来，前锋猛男对战新监管者守夜人，看是他的腿快还是我的头硬。干啥？没事没事，他现在没有耳机，他顶多吸一下我，他不能位移追我，大家不要慌。这样看他好小一只啊，这样看好小一只啊，快走快走快走。他是不是要放风了？是不是要发疯了？要发疯发疯发疯！搏一搏一！啊啊！差点被他吸住啊！他可能要吸我了。哎！你插眼我转点，我不给你多耗。啊！吸风了！哦哦哦！哎哎呀！刀后飞轮了，对不起。哎，我刚拉球跑了，还能被吸回来？啊，他没有闪现。哎，我刚想预判一波闪现呢，他插眼。哦！吓死我了，大哥！没过去，行，小老弟，你等着，快来，快来帮我看单元，其他队，快快快快快快，其他，快快点，快丢，你不丢来不及了。我刚拉球的时候，拉完球跑出去了，还被吸回来了。啊！他要吸我了，快跑！吸了一波，吸了一波。他肯定要吸我，打针队了要，要打针队。嗯嗯、啊、完了，这个孩子位移能力有点强啊。哎呀，差点差的我。出个套。没砸下来，哦，丢丢丢，吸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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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吸，没扛到，磁铁磁铁磁铁没了，没事，二挂不慌，机子两台应该够。吸人技能能吸几秒？吸人技能感觉能吸个四五秒左右。完了，人机来救我了。没人修机了，完了，这边板子被破坏了，我无路可逃了。啊、我先升天了，兄弟们！啊，我有飞轮都忘用了，哎呀，忘了带了个飞轮，你们怎么不提醒我？